世界上最牛的换弹音效，国外有个博主因为换弹音效火了，它可以让生活中任意物品都拥有丝滑的换弹音效。11. 面包机。10. 小铅笔机。9. 婴儿玩具琴。8. 咖啡机。7. 录音机。6. 打气筒。5. 饮料罐。4. 掌上游戏机。3. 三脚架。2. 露营灯。1. 甚至是门栓。